在《权力的游戏》里，瓦里斯大概是最特别的人之一。他顶着一个光溜溜的脑袋，手里既没有军队，也没有家族势力，更没有龙。他不会任何战斗技巧，也不会统兵打仗，甚至在这个充满了战争和死亡的故事里，他都从来没有穿过战甲，也从来都不舞刀弄枪。但奇怪的是，在那个充满暴力与背叛的世界里，他却能够辗转于多位不同的王之间。他出现在镜头里的时候，看起来永远保持着微笑，永远充满理性，永远语气平静，永远都像是一个没有情绪的人，甚至某些时候还能够让观众们觉得他能压过提利昂或小手指这样的角色一头。仔细回想这个角色的时候，你会不会觉得有一丝不安？你的脑海里曾经有没有飘过这样的一个问题：为什么一个人可以既看上去人畜无害，但又让人不自觉地产生一丝畏惧，想要离他远一点？他为什么看上去谁都能去帮一把？他到底渴望的是什么？今天就让我们从心理学的角度来聊一聊这个角色瓦里斯，一个依靠绝对不暴露真实的自己而生存的角色。如果你也深受那些负面情绪的困扰，生活和工作陷入了一团糟，那就不妨来看一看我们新的在线心理课程已经上线，就在视频下方的描述栏和置顶评论中，现在加入还有早鸟优惠哦。话不多说，正片开始。很多观众都会觉得瓦里斯之所以看起来那么厉害，是因为他很聪明。正所谓聪明的脑袋不长毛，看看他那颗油光锃亮的大脑袋，仿佛也印证了这一点。但心理学会提醒我们，有些聪明其实根源来自内心深处潜藏着的恐惧。瓦里斯的童年完全沉浸在一个非常典型的创伤环境里。这里所说的创伤，既是心理意义上的，同时也是生理意义上的。小时候的他贫穷，被贩卖，被利用。瓦里斯是奴隶出身，他自称自己生在里斯。里斯位于狭海之中，在什阶列岛的东侧，是自由贸易城邦之中的一座城市。什阶列岛东侧还有一座岛屿城市，叫做泰洛西。龙妈丹尼利斯身边忠诚的战士，来自熊岛的乔拉莫尔蒙，就是贩卖奴隶到泰洛西，结果被奈德判处死刑而逃跑的。瓦里斯小的时候也是一个奴隶，他很小的时候就被卖到一个戏班子里。瓦里斯在跟随戏班辗转各地演出的时候，遇到了一个男人。这个男人愿意花高价买下瓦里斯。其实瓦里斯童年的创伤比观众们想象的都要产生的更早那么一些。在这笔买卖还没有达成的时候，消息就被瓦里斯本人听说了。这时的他内心就产生了巨大的恐惧，因为他常年辗转在自由贸易城邦，早就听说过有些男人特别喜欢享用小男孩，所以他特别害怕这个男人会对自己做出一些难以想象的事情。在经历了这一段内心的恐惧之后，瓦里斯才被戏班的老板卖给了这个男人。好消息是，这个男人并没有享用小男孩的想法。坏消息是，这个男人之所以愿意花大价钱买下瓦里斯，是看中了他的阳具。他要用瓦里斯的阳具来完成一场血魔法。这个男人给瓦里斯喝下了不知道是什么东西的奇怪的药物，瓦里斯变得浑身无法动弹，
也不能说话。更糟糕的是，他的意识清醒，并且还有身体感官，他能够感受到一切。男人从瓦里斯身上切下了他想要的东西，丢进了火焰里，完成了这一场魔法。然后瓦里斯对他而言就一无是处了，他被丢弃到了大街上，那个男人任由他自生自灭。我想在整部《权力的游戏》里，没有哪个角色的童年会像瓦里斯一样遭遇到这样残忍的事情。这件事情对瓦里斯的影响到底有多深刻？我们能够十分肯定的是，这件事对瓦里斯造成了一辈子都无法平复的创伤。电视剧中，瓦里斯曾经当着提利昂的面，语气平淡地说出了上面的这段遭遇，并且他在提利昂一脸震惊和无法相信的表情中敲开了两人面前的一个柜子，而躺在柜子里的就是当年买下他的那个男人。故事中的瓦里斯这个时期已经差不多有40多岁了，换句话说，他大半生始终都没有忘记小时候的这个时刻，他一直都想要为自己报仇雪恨。这是一件对他来说绝对无法翻篇的事情，直到他通过自己多年经营的情报网络抓到了这个男人。对于一个孩子来说，这样的事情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包裹在他周围的整个世界非但是无比辛苦的，并且还是极度不安全的。在他的眼里，那些大人全都是不可信的，自己被卖给戏班子，又被戏班卖给那个男人，最后被扔到大街上自生自灭。换句话说，自己是随时都有可能被抛弃掉的。这也是为什么后来的瓦里斯全部都是依靠那些穷苦的小孩子们来替自己建立起巨大的情报网，因为大人没有一个是可以相信的。而一个长期处于危险中的孩子，就有可能会慢慢发展出一种能力，对周围的环境高度敏感，而这种敏感其实是一种深埋在生物基因当中的生存本能。关于这一点，我们能够在许多野生动物的身上看到类似的本能。有许多动物都会对周围的环境非常敏感，一有任何风吹草动，都会第一时间四散奔逃，因为它们不知道那到底是一阵风，还是会夺走自己性命的危险的敌人。瓦里斯也是同样如此，他必须在自己身处的环境中学会察言观色，他必须弄明白周围那些大人们到底在想什么，他也必须要判断出他们的情绪，从而能够提前感知到危险，因为所有这一切都关系到生存。而流落街头的瓦里斯后来在相当长一段时间里都是依靠当小偷来维持生存，这段经历更加剧了他的这些特质，毕竟他已经丢了命根子，再不小心一点，怕是连命都要丢了。所以后来我们看到长大成人之后的瓦里斯变得极度敏锐，并且能够深刻地洞察人性，他能够永远都比别人更早地发现危险的到来，甚至是在电视剧中，就在临死前的那一刻，他其实已经感觉到了自己这一次可能真的要小命不保了，于是提前销毁了手上的纸条。但瓦里斯身上的问题也同样来自于他的这些童年经历。当一个人长期活在高度敏感的警觉里，他也会慢慢地失去真实的自己，因为为了生存，他无时无刻都必须隐藏好自己，无论是当小偷还是当情报间谍头子。让我们先来看一个概念，
英国精神分析学家温尼科特提出过一个概念，虚假的自我。简单来说，就是一个人为了生存，发展出一个适应并讨好世界的人格。现实生活里，处在人生早期经验中的婴儿会体验到诸如疼痛、呼吸、饥饿、困倦等等感受。这些感受都是来自于生物本能，是真实存在于婴儿自身身上的。也因此，这些最基础的生理性感受会为一个婴儿构建出最真实的存在。而随着儿童渐渐长大，他们会发现自己的一些最真实的感受会受到来自父母或是其他照顾者的否定。例如，孩子明明不饿，或是觉得某种食物的味道不好，但是家长仍然会以不可以挑食、挑食不是好孩子等理由强迫孩子吃下去，甚至还有可能会出现打骂等行为。于是孩子们就会慢慢隐藏起这些自己最真实的感受，并以能够让爸爸妈妈接受的行为来代替他们。这被称为是一种迎合他人期望的行为。在这个基础上发展出来的人格，温尼科特就称之为虚假的自我。这个虚假的自我与我们曾经不止一次提起过的人格面具有着本质的区别。人格面具并不虚假，也不做作，它是我们内心发展出来的一种高度适应世界的能力。例如，假如我是一个老师，我会为了成为一个合格的好老师，努力教书，回答学生们的问题，对学生们严格要求。但是当我离开学校，回到家里，本质上我就不再处在老师这个职位状态上了。这时我就应该卸下教师这个面具，做回家里的角色，可能是父母，可能是孩子。可以说，人格面具是真实的，它是我们身上的一部分。但虚假的自我并不真实。一个有着虚假自我的人，他会隐藏掉自己的真实情绪，他会满足别人的各种期待，也会为了成为环境需要的样子而行动。而瓦里斯就是这样的人。你会发现，不管面对着谁，他永远都在微笑，也永远都像是在试探对方。所以观众们很难一下子就看明白瓦里斯到底想做什么，也猜不透这个角色真正的情绪是什么。他永远表现得温和无害，因为他知道一个让人看不透的人才最安全。而这正是源自他童年时期的经历。他既要让自己不被别人发现，以免受到伤害，又要不断地探查对手的情况，这样他才好下手，才能够有所收获。华里斯小时候被从马戏团卖掉的那段经历，可以说是他人生早期唯一一次没有探查清楚对手，或者说搞错了对手意图的经历。而那次经历对他造成了足以影响一生的伤害。而从那件事情之后开始，他就学会了始终处在观察别人的状态里。为了生存，他开始当小偷。当小偷的时候，自然是要看清楚谁有钱，谁没有钱。毕竟每一次出手都冒着被抓住的风险，那自然是要把利益最大化了。一次出手偷到的越多，就越划算。甚至到后来，他把观察别人这件事情越做越大。他认识了伊利里欧·摩帕提斯之后，两个人合起伙来，把偷来的东西高价再卖回给失主。这件事情当然不是听上去那么容易做的，因为他们要确保被偷走的东西对失主来说具有重大的价值，愿意花高价再买回去，而不是那种丢了就丢了无所谓的东西。
所以华里斯在行窃的时候就要更加留心观察别人，这样才能判断得出来到底要不要偷对方的东西，偷走哪些东西对方有可能会高价赎回去。事情发展到这儿还远没有结束，华里斯甚至在当地的小偷圈子里出了名，以至于同行们都来找他，有一些是来杀他的，但是有一些就是来求他帮忙的。当然了，华里斯要能看得出来谁是来杀他的，但是面对那些来求他帮忙销赃的，他自然是要告诉他们什么东西才销得出去，什么东西根本销不出去。时间久了，华里斯发现与其销赃，不如直接卖消息给这些同行，上哪儿到谁家里去偷什么东西。也就是这样，华里斯走上了贩卖消息的道路。我甚至猜想，华里斯说不定还会一条消息两头吃，既告诉小偷去偷谁，也把这消息卖给失主，提前告诉他要小心提防。就这样，华里斯慢慢的就学会了把大量的心理能量放在读取别人这件事情上，而随着读取的范围越来越广，自己一个人自然是没办法应付了，于是就雇了许许多多的小孩子们来帮他。华里斯对信息的掌控能力漂洋过海，传到了蜂王的耳朵里。碰巧蜂王就是一个对身边所有的人都不信任的人，于是华里斯就成为了君临城的情报总管。蜂王死后，劳勃国王继续留用华里斯作为情报总管。我想许多观众或许都会问出这样的问题：华里斯到底图什么？他明明身处在权力的漩涡中心，但却好像又没有那么大的野心。有人说华里斯是一个真正希望维斯特洛变好的人，也有人说华里斯不断地想要寻找一位真正意义上能够担得起国王责任的人。刚开始的时候是他暗中跟踪丹尼利斯的行踪，后来他又乔装打扮前去劝解奈德，让他无论如何都要活下去，避免史塔克家与兰尼斯特家爆发战争。乔弗里上台之后，华里斯中肯地做着自己的情报工作，但又感觉好像心里藏着什么秘密。他跟小手指正面对局，他跟提利昂正面对局，甚至当乔弗里嚣张地挑衅泰温的时候，他还一脸嫌弃地送了乔弗里一个白眼。观众们似乎都说不清华里斯这么做到底是在图什么。直到提利昂杀死了泰温，华里斯这才不得不跟着他一起逃亡。可是仔细想一想，红堡底下错综复杂的密道只有华里斯知道怎么走，而提利昂刺杀泰温的当晚也是华里斯在暗中进行的安排。就当大家以为华里斯是一心一意要谋求丹尼利斯登基的时候，突然他又开始怀疑起丹尼利斯是不是真的像他自己说的那样，在德行上配得上这个王位。直到琼恩·雪诺的出现，华里斯甚至已经开始谋划下一次跳槽了，说他真心实意想要为了维斯特洛好也罢，说他是一个想要寻找一位真正意义上的治国明君的理想主义者也罢，我觉得这些对他的理解都没有问题。不过请允许我从一个更加小、更加不起眼的角度提出一个设想。或许华里斯仍然是为了求取一份他童年时未曾得到过的安全感，因为小时候的他经历过太多失控，而一个长期经历失控的人，成年之后常常会形成一种心理需求：我必须要掌控局面，否则就会陷入无止境的焦虑。华里斯选择了信息这条路，
因为掌握了一切信息，就能够提前布局，留好后手。信息对瓦里斯来说就是安全感。但维斯特洛始终处于乱世当中，瓦里斯知道自己并不是什么权贵出身，自己的身上还有残疾，凭借他自己一个人的力量是无法让维斯特洛摆脱混乱的，而只要有混乱存在，就永远不可能得到永久的安全。为此，他需要一个能够让整片大陆真正意义上安定下来的手段，一个真正意义上的明君。如果从这个角度出发，或许我们就能够理解故事中的瓦里斯为何总是在频繁地想要寻找真正的王了。说了那么多，我想再多讨论一些瓦里斯身上最复杂也最让人难过的地方。他的情报网里有很多小小鸟，观众们一直到故事的后来才知道，那些所谓的小小鸟其实都是一些孤苦伶仃的孩子们。那些孩子们非常贫穷，无家可归。我们可以借助小玫瑰玛格丽的视角来窥探到那些孩子们的状况。他们有许多都是孤儿，有些人的父亲当了兵就再也没有回来。君临城是维斯特洛大陆最好的城市，而这座城市里的孤儿们尚且活得如此艰辛，更何况那些其他地方的小小鸟们了。他们被整个世界忽视，甚至可能连个名字也没有。在已经上映的《权力的游戏》前传《七王国的骑士》第1季中，我们通过高个儿邓肯被打晕之后，昏迷状态下对自己儿时的回忆，也能够看到这些无家可归的孩子们的状态，甚至他们就算是死在跳蚤窝里，可能都不会有人多看一眼。而我们不要忘记了，这其实就是瓦里斯小时候的生存状态。那些小小鸟们，某种程度上其实就是小时候的瓦里斯自己。从心理分析的角度看，人往往会不断地靠近和自己曾经所受的创伤相似的人，因为在潜意识里，人们总是会试图重新经历一次过去。听到这里，我想你大概会有一个感觉，瓦里斯有没有可能在补偿那个童年时期过得并不好的自己？我们经常在实际生活中看到像是这样的例子，有些孩子小的时候想要买玩具，但是由于种种原因总是不能如愿，但长大之后自己有了收入，就开始买小时候喜欢的那些玩具。有些甚至会逐渐发展成收藏爱好，在家里用一个漂亮明亮的柜子整整齐齐地摆放自己的收藏，并且那些可能还都是价格不菲的正品。我也见过这样的男士，小的时候喜欢看足球，有一些特别喜欢的球星，但是买不起那些喜欢的球星的正版球衣。长大之后，他的衣柜里就挂满了各式各样收藏版的球衣。女士们其实也会这样，小女孩们总是喜欢玩一些过家家的游戏，给自己漂亮的洋娃娃换上美丽的衣服。长大以后，有些姑娘们就会发展出囤积各种各样漂亮衣服、高跟鞋、化妆品等等习惯。甚至我也在网上刷到过这样的视频，一个开着漂亮跑车的男子把车停在路边，面对着睁大了好奇的眼睛围拢上来满脸羡慕的小男生们，这个男子大方地打开车门，邀请孩子们上车里来参观。现在的人们总是喜欢用款待童年的自己这样一句话来形容这种行为，其实瓦里斯何尝不是如此。瓦里斯小的时候没有能够保护他的人，没有生活必须的任何资源，他的艰难和痛苦没有人能够听见。
所以后来他创造了一个世界，在这个世界里，那些小人物们，那些小小鸟们也可以拥有属于自己的力量。小小鸟们某种程度上就是他童年的投影，并且华里斯并不是直接去施舍这些孩子，相反的，他是在用一点点好处来奖励孩子们的工作结果。他给他们食物、合适的位置以及生存下去的机会，这会让这些孩子们觉得自己并没有被社会抛弃，自己也并没有深受乞讨，那些奖励是自己依靠自己的工作得来的，孩子们会觉得自己是有价值的。或许华里斯是通过与这些小小鸟们的接触，在告诉过去的那个自己，这一次你不会再被丢到大街上了。可事情真正复杂的地方在于，华里斯一边在保护这些孩子，同时一边也在利用这些孩子。这就是心理学概念中非常典型的创伤重复，弗洛伊德把它称为强迫性重复。有意思的是，有许多成年人在自己拥有了一定的能力之后，会有意无意地以各种各样的形式去重复过去的创伤经历，并且在这些复制的经历中把自己放在某个主导地位上，以此来获取权力感。心理学家们在观察实验中，甚至在儿童们的身上也会看到这样的情形。孩子们总是会无意识地把游戏玩出同样的情节来，并试图在游戏的过程中占据主导地位。成年人更是如此，一边痛恨曾经伤害自己的那些人、那些事情，一边又不知不觉地复制那整个经过。也许华里斯更像是一个始终没有离开童年阴影的孩子，就算在他成年之后，就算在他已经爬到了一个位高权重的位子上之后，他心里仍然藏着那个孩子，害怕被别人伤害，害怕再次被丢弃在大街上，害怕再一次陷入到生存危机中。只是华里斯越是躲在自己制造的情报网后面，越是依赖那些小小鸟们的情报搜集工作，自己反而越是陷入到了看不见的更大的危机之中。当所有人都知道他是依靠那些无依无靠的孩子们来搜集情报的时候，他的情报网络就会崩溃，他赖以生存的一切就会随之消散，他自己就会暴露在无尽的危险当中。电视剧中的瓦里斯过于执着于寻找一个足够好的好国王，当他渐渐发现丹尼利斯已经开始失控，他意识到眼前这个女人可能会是另一个蜂王，而恰好此时此刻他又知道了琼恩·雪诺的身世。华里斯是深刻地知道史塔克家的家风的，甚至他也曾试图挽救过奈德，而他也曾经跟随丹尼利斯的大军前往林东城，在那里与琼恩·雪诺和一众真正忠诚勇敢的战士们面对夜王的死人大军。凭借他从小就学会的一手察言观色的好本事，瓦里斯自然能掂量出琼恩·雪诺的品行来。于是他开始依靠小小鸟们去散布消息，他想要告诉世人们琼恩·雪诺的身世。他一生都在求取的长治久安的世界就在眼前，可是无奈的是，他的小小鸟们被盯上了，瓦里斯暴露了。电视剧中华里斯的结局令人唏嘘不已，观众们从一开始猜不透他到底是好是坏，到后来看到他为了国家的稳定，不停地以自己的方式在努力，直到他被丹尼利斯发现，冷静地销毁掉手里还没有送出去的纸条，坦然地面对自己的结局。那一刻，我相信你会和我一样，心中有许多难以言喻的东西
涌了上来。也许这个角色之所以让人着迷，或许是因为我们很多人也可能活成了某种瓦里斯。我们太会察言观色，从小就知道看着周围大人们的表情，从小就知道隐藏好自己真实的情绪，从小就知道如果想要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那么就要去迎合其他人，让他们先感到满意。我们装成是一个听话的乖孩子，我们装成是一个努力上进的好孩子，我们装成是一个勤奋的好员工。久而久之，我们就连自己真正想要什么都忘了。好啦，感谢收看今天的心理镜头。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给我点赞并订阅我的频道。如果你也有什么想要说的，我会很欢迎你在视频下方的评论区里留下你的看法或意见。如果今天的内容也让你想起了你身边的某个人，那就请你把这集视频转发给那个人，让更多人能够参与到我们的讨论中来。或者你也可以加入我们建立起来的粉丝群组，你可以在群组里点播任何想要看到的内容，也可以找我们的心理师谈一谈自己的近况和遭遇。谢谢你的支持，让我们下次再见。Until your marriage to Khal Drogo, Your Grace, I knew nothing about you save your existence and that you were said to be beautiful. So you and your friends traded me like a prize horse to the Dothraki? Which you turned to your advantage. Who gave the order to kill me? King Robert. Who hired the assassins? Who sent word to Essos to murder Daenerys Targaryen? Your Grace, I did what had to be done To keep yourself alive. Lord Varys has proven himself a loyal servant. Proven himself loyal, quite the opposite. If he dislikes one monarch, he conspires to crown the next one. What kind of a servant is that? The kind the realm needs. Incompetence should not be rewarded with blind loyalty. As long as I have my eyes, I'll use them. I wasn't born into a great house. I came from nothing. I was sold as a slave and carved up as an offering. When I was a child, I lived in alleys, gutters, abandoned houses. You wish to know where my true loyalties lie? Not with any king or queen, but with the people. The people who suffer under despots and prosper under just rule. The people whose hearts you aim to win. If you demand blind allegiance, I respect your wishes. Grey Worm can behead me, or your dragons can devour me. But if you let me live, I will serve you well. I will dedicate myself to seeing you on the Iron Throne, because I choose you. Because I know the people have no better chance than you. Swear this to me, Varys. If you ever think I'm failing the people, you won't conspire behind my back. You'll look me in the eye as you have done today, and you'll tell me how I'm failing them. I swear it, my queen. And I swear this. If you ever betray me, I'll burn you alive. I would expect nothing less from the Mother of Dragons.